今天我们准备3个人睡了，朵朵好像有点不开心。朵朵跟妈妈睡这边这个床，然后以狗为鉴，以狗为鉴，哥哥睡在那边。我这样干嘛啦？怎么了？啊？有。说多少？啊？说多少？说多少？门着了吗的啊？听见了？为啥在榴莲披萨不啦？他要买榴莲披萨了，哎呀，明天买啊！明天一大早就买。阿嘎能做？阿嘎早洗啥的啊？叫阿嘎早。说了嘎？走。说了嘎呢？那个年小个不好呀，那些先两副比哪个空个我啊？只是个跟手了，啊？那狗以狗为戒呢？说了嘎？我这小熊猫在上面吹啊，好，各就各位睡觉。好嘞。浑身不舒服。根本妈妈不在的时候，你怎么跟哥哥睡的呀？我问你，有没有睡在手臂上呀？啊，有没有？哈哈哈！笑死人，真的。哎呦！你是个刺毛吗？啊？你是个刺毛吗你？该吃点好了。不吃，这是个子拉不空，阿个他铺谁跳的？阿个他铺讲好路人谁跳的？啊？没找个人上班啊？听见啦？说我们不良心个人，啊？不能没良心的啊！你不要动我！帮个飞嘎。好，来，妈妈跟你抱抱睡了。我妈妈抱抱睡。妈妈抱抱睡，来，不要理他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妈妈抱抱睡呀。大只的树大高呢，这一刹那个的嘛。你这个人，你干嘛这么坏啊？我们2个睡在这里，他一直睡在那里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10万8千里吗？就3个嘛。就3门吃的。妈妈。吃。妈妈。真的哎，真的哎。妈妈。真的哎。哦，哥哥真笨哎。你这个人哎，跟妈妈一样，领地意识特别强。我的就是我的。